羅德代堡有美國威尼斯之稱，在地圖上看可能會比較似，都是由很多島屬組成的。我們之所以飛這裡，主要的目的都是去邁阿咪，既然一場來到就順便逛一逛吧。因為我們住在機場附近，那就近近地去了個距離機場大約20分鐘車程左右的沙灘。羅德代堡沙灘有一排超高的棕櫚樹，這裡非常有度假的感覺啊，真實體一點都不像威尼斯啊。耶、今天好靚啊，我們來到佛羅里達的沙灘啊，哇，這裡的水是超級清澈啊。同樣是沙灘，這裡比邁阿咪更加之寧靜，有種隱世在島上面的感覺，真實體可能更加像夏威夷啊。雖然我們在邁阿咪和羅德代堡的時間比在奧蘭多還少，不過我們好像經歷了很多感覺。